白夜和阿丽是一对非常要好的朋友。有一天，他们决定一起去森林探险。这天气特别炎热，他们的水瓶很快就喝光了。走了很久，他们都感到口乾舌燥，甚至有点头晕。阿丽开始有些绝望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阿印看着阿丽的样子，心疼极了。他灵机一动，指住前方说：阿丽，你看，那边是不是有一片梅林？阿丽抬头看去，果然看到远处有一片绿绿的梅树，树上挂满了青绿的梅子。她感到嘴里突然分泌出了一些唾液，似乎不再那么渴了。虽然他们最终发现那只是阿印的想象，但这个念头让阿丽坚持了下来。他们终于找到了一条小溪，顺利解渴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有时候心中的希望和想象也能够在困难时刻给我们带来勇气和力量。